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世界新闻。我是马杰华，我是关欣欣。今天是11月16号，星期二。今天的头条是日本推出 3D 手机和吃垃圾食品减肥。大学生常常喜欢吃对身体不健康的零食。可是你知不知道吃垃圾食物居然可以减肥呢？在美国，有一位大学教授尝试每天把垃圾食物为主食，结果10个星期后瘦了14公斤。他拿自己当白老鼠，每天三餐主食就是巧克力、糖果和汽水，全都是垃圾食物。10星期下来，他整整瘦了14公斤，也等于30磅。他身体的坏胆固醇值也下降了。不过身为营养学家的他，每天并严格限制不超过1800卡路里，而且垃圾食物只占其中2/3，剩下来的有蔬菜、牛奶和维他命补充。他说这一次实验就是要告诉大家，吃的健康未必等于真的健康。垃圾食物减肥的关键就是适量，但由于他没有足够的数据，不知道长期的效果，建议我们不要尝试。马杰华报道。日本一向对自己的手机特技自豪，不过苹果 iPhone 一再推出新机型，抢食日本手机业的市场。日本手机业展开大反攻，推出全球第一款 3D 手机。日本新一代的智慧手机推出新舌头，不用戴上特殊 3D 眼镜，只要有了这一只手机，随时随地都能开启叫上功能。对着镜头笑一个，马上就能拍出 3D 效果的照片。日本有一间手机公司也同时推出具有 3D 功能的智慧手机，不论是手机内的游戏还是电影，通通能看到 3D 效果。为了和 iPhone 相抗衡，日本手机业者率先打出 3D 舌头来横为本土市场。报道完毕。谢谢大家收看世界新闻。再见。